国的草跟水不好是吧？不是不好，不是，就是味道不一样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。韩国人在中国消费2000会有什么样的体验？大家看一下 ，Let's go！ 哇，안녕하세요，大家好，我是韩国贤贤思密达，这里是北平街。最近表弟来中国，被我折腾了一番。不对，不是折腾，就是打篮球、跳个舞，招待他吃西瓜和三鲜小吃。他很幸福。表弟一走，我浑身难受，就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毫无动力，感觉失去了人生的意义，看不到希望。然后突然，姑姑呢给了我一些辛苦费啊，差不多2000个馒头，我的人生又充满希望了。当然，这2000个馒头不能一个人花，要一起花。我这今天带上咱们的好兄弟，一起去吃喝玩乐。哇，晚上的北平街。哇，第一次来，这么热闹的吗？晚上想吃啥就吃啥，随便点哦，别客气。先来一个汇通面。哇，又吃面。陕西人就得吃面，是不是？天天吃面，晚上要吃的就是它的。对，把面一吃啊，先来一个蜜雪冰城。这个雪人怎么变黑人了呀 ？OK， 2个桑葚梅梅，18。来到北平街要吃啥呀？三宝烤肉。3宝烤肉，这不是？看到没？这不是去哪都吃得到的吗？虽然咱们要吃3宝烤肉，但是既然来到咸阳，那就得吃咸阳的特色，对不对？来一个擦面，还有汇通面，安排。OK， 一个擦面，一个汇通面，2个加起来是22。擦面是什么东西？擦面就是用勺子吃的，它是非常短，你看，就是炒面片的那种感觉，但味道又不一样。它是炸酱和西红柿这样子一起弄的。它这个脆骨就跟那个肯德基那个奥良的味道一模一样。再一个酸辣白菜，还不错。羊肉串太咸了，还不如马鞍好吃。OK， 咱们刚吃完，现在130。OK， 这里来到黄大夫推荐的洗浴中心。我跟你说，西安的洗浴中心几乎没有我没去过的。哦，没上过，没上过。可能里面就不能播了，咱们去好好享受一番。Let's go。这个不是重点。随便拿是吧？饮料无限喝加多宝，加多宝最贵。OK， 一个加多宝，一个冰峰。OK， 来吃自助餐，无限畅饮。锅包肉、神井炒饭。来，自助餐你们知道怎么吃吗？先逛一遍，然后挑选最贵的吃，就无限吃那最贵的就行了。这个，哎呀，西瓜最便宜的，你这又不是韩国。这啥呀？就是像巧克力的那种感觉。怎么搞？拿一个签子这样子，这是一个马西梅罗，我不知道中文叫什么东西。马西梅罗，然后这样子。然后呢？哦，好吃吗？就是马西梅罗的味道。花黄鱼水饺可以拿一个吧？炭烤橘子也还不错的样子。还有羊肉串、牛肉串、韩式烤肉。哇，它这边是真正的是烤五花肉。哇，大家看，一满桌都是各种烤鱼、火腿肠、西瓜，还有炒饭、锅包肉、龙虾，哇，水饺各种的，开动了！先尝一下这个五花肉，味道还不赖，泡菜，哇，可以。再吃一下这个是啥呀？羊肉还是牛肉？我也不知道。水饺，哇。它是黄花鱼水饺、韭菜水饺差不多的感觉味道。熏火腿肠这个一般，这个就是在日本卖的最贵的生菜，在中国随便吃。五花肉该怎么吃呢？先拿这个生菜，一个五花肉，加点蛋炒饭，泡菜在里面，蒜，好吃。感觉有点腻的话，就要喝一个冰峰。啊，美丽很啊！OK， 再吃一个西瓜，甜。咱今天吃的是韩式烤肉。对，你作为韩国人，你点评一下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也就那样吧。它是喝着中国的水，吃着中国的草长大的。什么中国的草跟水不好是吧？不是不好，不是，就是味道不一样。我也不知道怎么说。听懂了，看你这个选猪肉的品质。对，猪肉品质比较重要。这个猪肉品质比较一般。当然，韩国也有一般的五花肉，也有冷冻的。明白了，听明白了。对，你这么说我就听懂。像我吃那些米其林
五花肉，那就是哇，入口即化。入口，那是真是入口即化，爆汁，而且不腻。之前不是开过一期吗？我知道，对，就你像如果我们在韩国吃这种五花肉自助啊，就是普通的，就像这种肉质的，大概多少钱一顿？一顿100吧，就人民币是吧？啊，差不多2万韩元左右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国内也一样。对。OK， 刚刚吃完自助餐，现在吃水果吧，无限畅饮。不要拿西瓜了，你都，这里是中国，不是韩国。尝一下菠萝蜜，吃过吗？吃过，吃过吗？不好吃，不好吃吗？咋不好吃啊？怎怎么这么臭啊？好臭啊！就是香港脚的味道。然后它是甜甜的，口香糖味道，甜香中带臭。什么比喻啊？什么比喻啊它？有点臭的，知道不？吃得惯吗？还行，能吃。韩国有这个没？李子嘛，这个我要教你，在我们陕西叫什么？喷儿。那是杏，那是杏，啊，不是李子，那是杏。喷，这比较贵是吧？对。还贵吗？还好吧。哇，陕西有句谚语叫“桃爆齁伤人”。什么叫桃爆齁伤人？就是说桃子这个东西很容易吃了之后就饱了，就觉得吃饱了。杏这个东西吃多了伤人。你咋不知道？你不是陕西人吗？老黄发音不标准，你知道盖森克啥意思吗？啥？不知道。盖森克没有听过，老黄都没听过。老黄就不是陕西人，评论区的大家肯定知道。感生 K。OK， 现在洗浴完了，一个人消费189，还行。再吃一个路边摊剁椒面，12一碗。感觉每次吃饭都吃的好香啊。我顶啊，那也很OK， 2天下来还剩1251个馒头，大家还有什么推荐去花的地方吗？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